绝大多数的肺结节是没有症状的。但是为什么很多朋友发现自己有结节之后，就开始出现各种各样的不舒服，比如胸闷、咳嗽，甚至胸痛？那么这些症状从何而来？会不会跟肺癌有关系？今天呢，我们用一个视频给你讲清楚。视频呢有点长，欢迎大家收藏并观看。当然，大家也可以去抖音精选 APP， 既可以听我的视频，还可以和 AI 互动，了解更多的知识点。很多肺结节朋友所共有的特点，就是查出来之后就出现胸痛、胸闷、咳嗽，这时候就开始担心自己是不是肺癌。然后拿了手机去一搜，搜到的很多都是肺结节是肺癌，胸痛、咳嗽、胸闷是肺癌早期的表现。结果越搜越害怕，越来越焦虑。在这样的巨大压力下，然后吃不好睡不好，过上一段时间体重又下降了，结果更像肺癌晚期的表现了。在这里呢，我可以负责任的跟大家说，你的上述的症状 99.99% 都是心理作用，尤其是那些之前没有症状，但是一查出结节来就开始各种不舒服的，那么建议您好好听听这个视频。首先你要知道肺癌的那些症状是怎么来的，比如说常见的胸痛，通常我们的肺它是一个哑巴器官，因为它几乎没有痛觉神经，这样的情况下，你的肺实质或者说表面的脏层胸膜通常呢也感受不到疼痛，只有说你的肿瘤持续增长，侵犯到了壁层胸膜，也就是跑到了胸壁上，这时候可能会感到胸痛不适。而我们体检发现的这些结节通常在肺实质内部哪怕有一些会报的局部有胸膜牵拉，但是这个牵拉不代表侵袭，即便是侵袭，牵拉的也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没有痛觉的脏层胸膜。换句话说，这些几毫米1公分左右的结节也几乎不可能侵犯到你的壁层胸膜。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说你的结节跟你的胸痛没有明显的关系。接下来呢，我们再说一下胸闷肺癌导致的胸闷通常是因为你的肿块比较大，阻塞了局部的支气管，造成了肺不张，或者说有一部分朋友出现了胸腔积液，这个积液把正常的肺给压瘪了。以上两种都可以导致我们肺功能下降，从而出现胸闷等表现。而我们体检发现的那些1-2公分的小结节，通常也没有什么能力去堵住多少肺组织，尤其是当你的结节比较靠外的时候，那出现所谓肺不张、肺功能下降的可能性微乎其微，所以你的小结节也不会导致胸闷。而肿瘤引起的咳嗽，那更是因为肿物的存在侵犯了较大的支气管，总是刺激你的支气管的黏膜。肿瘤引起的咳嗽通常为阵发性的刺激性干咳，有的时候即使用止咳药效果也不好。但是我们体检发现这些很小的膜玻璃为主的这些结节，通常也没有这么强的侵袭能力，所以这些小的结节通常不会导致咳嗽。但是在这里提醒大家，有一部分人是先出现咳嗽，然后去医院做 CT， 发现了肺上有结节，那么这种反而有可能是好事，因为很可能你的结节正是因为感冒或者说上呼吸道感染之后，在肺上出现了一些炎性的增生，而这部分结节通常在我们随访复查的时候有可能变小甚至吸收。所以很多朋友因为发现结节之后出现了胸痛、胸闷、咳嗽等症状，其实呢跟本身结节并没有明显的关系，更多的是因为我们心理因素，也就是自己焦虑，自己吓唬自己。像这样的结节朋友我还真遇到过很多，复查的时候症状很明显，告诉他是心理因素他还不信，结果查出来之后结节变小甚至吸收了，症状立马就没有了。那你说如果不是心理作用还能是什么？也希望结节朋友放宽心，正确的看待我们的结节。